民众若是停车伫咧路边要开车门的时阵，真正着爱特别注意。新闻继续要来看，就是有一个做胖的师傅，伊伫咧路边要开车门的时阵，无注意被后壁经过的车辆夹着手，当场造成伊断手第四支手指头啊被夹断，紧急送到大拿组织病院来做治疗。经过进行外科医师进行着显微重建手术，终于将粉碎性骨折的手指头啊接断去，顺利让伊伫咧三个月了后会当来恢复功能，欢喜登去职场来做工课。做胖师傅因为开车门的意外，刚好目睭里就夹在车门顶端的手掌，开始是无感觉痛，经报警叫救护车，一直到病院的急诊部，才发现家己的左手第四指已经断掉，敢若剩皮肉挂掉。医护人员在初步处理伤口的时，也惊觉家己严重的受伤，痛到失去知觉。一部车子就这样子把它撞下去了。所以才会说第四指那时候 是最严重，所以才会当下赶快去开刀房、哦、看能不能把第四指赶快接回来。那第四指接回来之后，大拇指跟中指的这些骨折啊，跟他那个肌腱跟神经血管也是要一并的接回来了，所以开刀 有花了一点点时间。好，那所以就看完他的手的伤势跟 X 光之后，跟蔡先生说、欸、这个要赶快手术。在大拿主治病院紧急接访，医师在 X 光的检查当中，会使看到第四指的骨头差不多拢全碎掉，就是安尼，较紧来安排手术。粉碎性的骨折，就面是要将粉碎的骨头一一组装回去，同时要将断掉的神经血管来接回，甲时间赛跑。抢救接回的手指功能，避免掉长期的命运。谢谢新闻蔡明东，大拿电厂报道。中正公园百科全书游戏场，首先进入游戏场，一定要先看看我们的告示牌哦。穿梭迷宫，小朋友在里面体验的时候，可以训练自己的空间感哦。地板游戏区，小朋友可以透过这个区域来体验不同的触觉，里面有很多很多不同的材质哦。转转乐，想要来点刺激感吗？可以跟朋友一起来转转乐，还有跷跷板一起体验这个设施哦。音乐演奏区，可以透过敲击、拍打，还有旋转，一起来聆听不同的音乐声哦。平衡挑战区，这个部分有平衡木，还有跳桩，小朋友可以在这里训练你自己的平衡感哦。爬爬方格区，想要知道自己移动有多灵敏吗？就来这边体验看看吧。花中彩绘区，这边有一整圈的黑板，可以让你尽情的画画哦。玩累了吗？我们还有安静小屋，可以让你在这里休息哟。我们的休憩区还有不同的光影变化哦。小朋友成长的过程中，十二感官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哦。透过公园里面这些设施，可以训练小朋友的感觉处理，提升自己感觉统合的能力哦。中正公园百科全书游戏场，一起来体验吧。